想喝杯咖啡，正要走进去，有些迟疑，怎么是一间诊所？走到里头，充满复古氛围，过去的使用痕迹清楚可见。哎，怎么是小儿科？这好像是一个诊所的感觉，我还是第一次碰到这样，然后觉得很新鲜，很有趣的，又好像回到以前，那个年代的感觉，小时候怕打针的感觉。照片后方是老宅，建于1932年日治时期。二战后，国民政府接收，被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信徒高医师买下。为了与住家区分，在旁边盖诊所，服务台东成功镇将近50年。诊所摇身一变成了复古咖啡厅，保有旧式挂号窗台，格局没有变。老板身份也不简单，他是一名中医师，远赴国外学医，因为疫情返回家乡，一心只想把老宅故事传播出去。因为我太太她是在这个教会长大的，那时候一回来，实际上教会就邀请我们说，是不是一起进行这个计划？那就把原本这边是教会的办公室，我们把这个办公室的空间就改成咖啡厅。老板是新竹人，台东，深深吸引他，因为冲浪促成这段姻缘。这柜台上面都还有一些像月光螺啊，或者一些螺类镶在里面。候诊这边以前有个长椅，大人想要在这边候诊，然后高医师就会坐在这边看诊。曾经使用过的触诊用具都保留下来，茶特制调配，结合老板专业加入中药元素。汉方茶都是他自己调配的，所以你可以看你最近的可能想要养护哪边。以前的咖啡比较苦味比较多，这个感觉到咖啡香，也有枸杞的甜味。中药咖啡蹦出新滋味，走访台东，享受不同以往的喝咖啡体验。老板夫妻为老宅注入新活力。TVBS 新闻刘景元、严胜芬台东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